1美元就能让外卖小哥顶着台风为你送餐，10美元就能让一个男人扛着冰箱给你送上六楼，100美元就能让别人养了20多年的女儿给你投怀送抱，2万美元的彩礼就能结束恋人7年的感情。下族不喜欢钱，可感动下族的每个瞬间都需要钱。钱是怎么来的？你赚不到钱，是因为你的方向错了。只有知道钱的8个来源，钱才会自动流向你，否则普通人永远就只能在底层待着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赵以霞，订阅我的频道，让你更快达到财富自由。今天我们就来看看富人永远不想让普通人知道的钱的8个来源，尤其是第7个更适合普通人。这个世界其实是公平的，你可以用任何东西去交换金钱，底层交换时间和精力，打工族本质就是出卖自己的时间和体力来换取报酬，中层交换产品和服务，普通创业者本质是收买别人的时间和体力来赚取差价，上层用信息差换钱。你有没有听过罗斯柴尔德家族？他在拿破仑那个年代就发迹了，他们的祖上就是经营信息的，每次拿破仑是打败了还是打胜仗了，他们是最先知道的。最后一战他已经知道拿破仑失败了，所以他把他的股票都卖了，然后去买拿破仑对手的一个股票，然后就赚了很多钱。这个就是信息差，顶层交换名气和权力，这在电影《百万英镑》中体现的淋漓尽致。有一个乞丐看到地上有一颗梨，正准备弯下腰去捡时，突然一家宾馆的楼上阳台有两个富豪呼唤他，想请乞丐上去聊一聊。看到有富豪在召唤自己，饿得不行的乞丐想也没想就答应了。当时这两个富豪正在打赌，而赌的对象就是这个身无分文的乞丐，他的名字叫亨利。两个富豪想给亨利一张100万英镑的支票，随他随便用，但规则是在此期间这张支票不能被兑换现金，看他是会饿死还是能活下去。他们还对亨利说，如果你能在1个月内把这100万归还给我们，到时你就能得到我们提供的任何工作。按照两个富豪的想法，像亨利这样的乞丐就算拿到钱也是不会用的，只知道用来消费，1个月之后他肯定还不上这100万。亨利在拿到这100万英镑的支票时，也顾不上自己1个月后能不能还上，两天没吃饭的他只想着马上去填饱自己的肚子，然后他就拿着这100万的支票跑到餐馆吃饭去了。但就在他吃完饭后结账的那一刻，意外发生了，店主看到他拿出100万英镑的支票买单，立马就吓懵了。他低声下气地对亨利说，这钱我们这里找不开，这餐给你免单吧。除此之外，他还给亨利无限记账的权利。店长发现亨利没地方住，于是又给他介绍了一家可以赊账的豪华酒店。就这样，亨利一夜之间成为了当地的神秘富豪，顺利打入上层社会之后，没有多久就有人找到他，想借用他的影响力来为自己的项目代言，亨利也答应了。而当人们听说这个神秘的富豪代言某个项目时，都纷纷跟着投资，然后这个项目瞬间被卖爆。就这样，亨利一分钱没花，就从中赚了100万。这就是百万英镑的故事，听起来荒诞又离奇，但却折射了100年后事件的真相。网红皮肉，一条广告的报价高达50-60万，即便这么高的报价，依然广告接到手软。皮肉去年3个月的收入1620万，还登上了热搜。这是因为品牌商愿意用大把的钞票来换取他的名气和背书，让他来给品牌打广告做宣传。你赚钱难，其本质就是你手里可以换成钱的东西少。天下乌鸦一样黑，每一个老板都喜欢员工干最多的活，拿最少的钱，甚至希望你无偿加班，这就是剥削你的劳动和时间。有些人看透了老板赚钱的本质，自己出来创业单干，同样也要求员工多干活，自己少给钱。说白了，这个世界只要有雇佣关系，剥削就永远存在。外卖便宜是剥削了商家和骑手，网购便宜是剥削了商家和快递小哥，打车便宜是剥削了网约车司机。很多人眼中的平台补贴，实际上是平台掏着从业者的血汗钱去讨顾客的欢心。外卖平台好吃不贵，速度还快，这背后是无数外卖小哥拿命跑单，无数餐饮商家失去议价权，成为资本的奴隶。有人1个月不休息，平均工作14小时，一天跑60-70单，但这只是人体的极限，不是资本的底线。上千万骑手都是外包，因为这平台可以完全不需要对他们的生命负责。
网约车那就更惨了，需要每个月交几千块的高额租金，用平台指定的车才能跑，而且一单抽成高得离谱，乘客支付率十多，司机到手才40多，一个两三公里的订单，司机可能只赚几块钱。富人那么有钱，为什么还要剥削穷人呢？因为富人的快乐不在于钱多，而在于让老百姓继续穷，有10000亿和1000亿的生活其实是差不多的，该买的汽车、别墅、游艇其实都买了。富人的肺再好，一天能抽多少根雪茄呢？富人的精神再好，一天又能玩多少游戏呢？富人要的是主宰，要的是控制他人当他的奴隶。如果老百姓人人都活得好，那么他们的仆人、情人、保镖、司机又从哪里来呢？你以为富人最快乐的事情是赚钱吗？其实他们最快乐的事情就是去给讲座、去出书、去接受采访、去教育大众、去指着员工的鼻子说，当年我就是带着这几个人租的地下室，然后白手起家的。如果你们和我一样，每天只睡4个小时，每周007，才能有我的今天。这就是剥削的快乐。但凡你看过亚当·斯密的《国富论》，就会知道工资是奴化人性的一种手段。当你接受了工资这个概念的那一刻起，你就注定永远被剥削。我们从小到大接触的都是统一的课本、统一的试卷，就连考试答案都是标准答案。学校是用来培养标准工人的。150年前美国的科学管理之父叫泰勒，他改造了教育系统，为了向工业化时代输送大量的工人，这个体系沿用到了今天。所以这标准和平庸已经深刻地在我们的灵魂中打上了烙印。会员福利在升级，我们添加了更多不同系列的影片，全都专属于频道会员。早加入频道会员，就能比其他人早学习。现在马上点击加入吧。某个城市一共有10家超市，这10家超市各自经营，多年来相安无事。这里面有一家超市规模稍微大一点，被有钱的资本金主看上了。金主就找到这家超市说，我给你投资1亿，我们合伙干，你也不用干活，只需要去跟那9家超市商量，说我们要收购他们，每家给1000万，同意就签约，我马上就给钱。于是这个老板就去跟另外9家的超市商量，结果没人鸟他，9家超市没有一家同意的。资本大金主一点也不慌，跟这第一家超市老板说，从今天开始，这个超市的商品全部降价20%，像一些特别的产品，比如鸡蛋，现在1块你给我卖5毛，我现在给你2000万，专门用来补贴这个降价的损失。然后没到一个月，有2家超市就撑不住了，主动来找资本大金主说，我们愿意出让了。但是人家主动找你，和你主动找人家，那位置可完全不一样了。所以金主说，合作可以，但是你都干不下去了，1000万的价格我不给了，我现在只能出800万，你同意就签字，不同意就拉倒。这2家超市老板也都是聪明人，经过这段时间的战斗，已经看出了大金主来者不善，所以二话不说同意签字，这2家就被成功收购了。低价销售这一招可以说是一个难解的阳谋，光明正大，但是你如果没有足够的钱，基本就是死局。过了不久，又有好几家经营不下去了，又来谈收购的问题。那资本家更是变本加厉说，现在我这段时间也花不少钱了，现在我也出不起这个价了，我只能出500万，你看合适就签字。这几家超市老板当时是非常生气的说，你这是趁火打劫，转脸就走。但是在熬了一个星期后，最后也都乖乖的签字了。到了这个时候，还剩下2家超市死死硬撑，最后这两个老板也熬不住了，只能缴械投降。但是此一时彼一时，金主直接就说了，你们都要破产了，那我收购你们还有什么意义呢？最后金主只花了300万就收购了。至此9家超市只用一半的钱就完全收购成功了。第二天顾客发现所有的商品就突然涨了20%。连续15年亚洲首富的李嘉诚垄断了香港的天然气、水、电力、零售业等行业。这样的垄断导致现在香港人只要消费5块钱，就有2块钱进入了李嘉诚的账户。2000年的时候，大家随便做点什么生意都能养活一家人，而现在掏光所有积蓄开一家店，操碎了心也赚不到多少钱。这就是资本无序扩张的后果。资本和互联网都具有天然的垄断性，二者一结合，便垄断了我们衣食住行的各个方面。凡是能赚钱的生意都已经被虾皮、
Foodpanda 这类互联网大佬们纳入了，他们掌握巨大的流量和资源，普通人几乎没有任何致富的机会。从零开始创造财富是不是一件很难的事情呢？先讲一个匪夷所思的真实故事。一个叫鲍勃的美国程序员拿着25万美元的超高年薪，然而在2012年他所在的公司发生了一件怪事，公司的内部系统竟然有来自中国的登录记录，而且对方用的是鲍勃的账号密码。起初公司以为是遭受了黑客的攻击，但随着调查的深入，最后终于真相大白，原来并不存在所谓的黑客，这一切都跟鲍勃有关。鲍勃最后承认，他在中国找了个程序员，以5万美元一年的年薪把自己的工作外包给了这位程序员，这样他相当于每天不用干活，一年白赚20万美元。鲍勃这种操作在公司是违规的，但如果我们深思一下这个背后的逻辑，会发现鲍勃利用了一个工具杠杆。其实有一些合法合规的使用杠杆的方式也可以为我们创造财富。在物理界，阿基米德说，给我一根足够长的杆和一个支点，我就能撬动地球。而在财富领域，有一本书叫《瓦尔纳宝典》，里面也提供了一些财富杠杆，教我们从零开始创造财富的方法与途径。瓦尔纳说，不要再把人分为富人和穷人，蓝领和白领了。现代人的二分法是会利用杠杆的人和不会利用杠杆的人。考考你，月收入5000的人比月收入10000的人收入是少了一倍吗？其实不是少了一倍，而是少了10倍。月入5000的人每个月的固定生活费大概要4500，5000毛收入减去4500的成本，实际收入不就是500吗？而毛收入10000的人呢，除去每个月的固定生活费还剩下5500，实际收入正好是月收入5000的10倍。做这个对比，为的是让你找到差距，然后才有动力去弥补这个差距。其实那些收入多的人不是比你多了3头6臂，他们只是会利用赚钱的杠杆。这里说的杠杆不是借钱炒股，它会让外行人倾家荡产。瓦尔纳宝典里提到，人能放的杠杆有3种。第一种叫劳动力杠杆，你一天的24小时有限，但是你可以去利用别人的24小时。只有舍得花钱雇人给自己打工的人，才能让收入无限的翻倍。然后第二个叫资本杠杆，让别人的钱为自己赚钱，用投资人的钱或者使用银行的钱也算，但是千万不要杠杆进入股市。第三种杠杆也是互联网公司为什么能赚那么多钱的关键，叫零边际成本的杠杆。就是这个杠杆，你每服务一个人，你不会有更多的成本。比如说你今天做个影片，10个人看跟10000个人看的成本是一样的，没有边际成本。所以这个东西要放杠杆，这互联网杠杆你既不需要管人也不需要管钱，只需要通过互联网传播你的价值。据我观察，现在这些网红之所以能够红，靠的既不是高学历也不是高资产，而是坚持。好消息，我将免费送出价值199美金的 YouTube 赚钱精华课给首30位虾米，马上点击以下链接报名上课。来到齐国，范蠡发现了一个不错的商机。由于常年战乱，马匹消耗极大，就连吴越的王孙公子想要弄到一匹好马也是极为困难的事。于是他就利用马匹想要做笔大生意。想到这一点的人虽然不止范蠡一人，但都不敢轻举妄动，因为常年战乱动荡不安，沿路盗贼猖獗，路途中货物很容易就被劫走。但范蠡不仅有魄力，还很有谋略。他先是打听到有一个大商人叫姜子顿，手眼通天，这人早就用金钱打通了路上的各个环节，不管是官兵还是土匪都要给他3分薄面。若是让这人来给我做保镖，岂不是畅通无阻？而范蠡真正高明的手段不是如何将他请来，而是让姜子顿主动上门。范蠡在城门口贴一张告示，马队新开业优惠，凡是近日要运货的一律免费，不分前后，但以货物多少优先考虑。他还特意标注为期3个月。姜子顿一听有这免费运输好事，赶紧就放下了身段，主动登门拜访范蠡。这个结果正是范蠡想要的。范蠡打着姜子顿的招牌，大摇大摆地将自己的马匹从北方运到了南方。姜子顿将他的布匹放在了范蠡的马背上，一分钱运费也没花，范蠡赚了大钱，姜子顿节约了运费。范蠡不仅利用了姜子顿，姜子顿反而还要感谢他。
这简直就是空手套白狼啊。没过几年，范蠡摇身一变成为当地的巨富，钱根本不是赚来的，钱是你帮别人解决问题后对方给你的回报。什么时候把这句话理解透了，钱就会反过来的追你。问题就是每个人的痛点，痛点就是需求。男人怕穷，女人爱美，老人怕病，小孩怕笨，穷人想暴富，富人又怕死，这些都是需求。比如我现在需要一个司机，你帮我解决了这个痛点，你就是一个打工人。可街上老百姓都需要司机，你解决了他们的痛点，你就是出租车老板。佛家的话讲，财富来源于福报，而福报来源于利益众生，你帮助多少人解决问题，你就赚多少钱。等你什么时候明白了从人性需求出发的时候，你就能抓住了用户的痛点。只有抓住了痛点，你才能打开他的钱包。有时候赚钱很矛盾，越想赚钱，前期越不能满脑子都是钱。因为人是两条腿，钱是八条腿，人追钱很困难，但钱要反过来追人就太容易了。所以先想这怎么圈人，你能圈进去多少人，后期就能赚多少钱。有一天菜市场来了个乞丐，看这乞丐可怜，小部分人给他面前的破碗扔上几块钱，但大多数人都没给。他把给钱的人的地址都记下来。过了几个小时，一辆劳斯莱斯停在他的前面，他上了车，挨家挨户的还钱，而且都是十倍十倍的还。人家给他一块，他给别人十块，给他五十块，他给人家还五百。市场的人都惊呆了。第二天他又来了，满市场的人都在给他钱，几乎都是一百两百的，给他钱的背面都写了地址。一个小时后，乞丐拿了好几十万。第三天乞丐还是挨家挨户的还钱，而且都是十倍的还。第四天他又来了，满市场都在找他，几乎都是成千上万的，给的钱的背面还是都写上了地址。不到一个小时，那个乞丐拿了上千万。后来这个乞丐走了，再也没回来。这种手段在如今虚拟货币、股票、高回报投资等领域比比皆是，一不留神就容易陷入被动的局面。一年前李四去超市买东西，结完账准备走的时候，珠宝店柜台的一个美女把李四喊住了，她说拿超市的小票就可以换礼品。李四想，小票反正也没用，干脆给了她。然后她送了李四一个指甲刀，李四当时非常的高兴，毕竟没有花钱，这是白捡的。李四刚刚要走的时候，那个美女又把李四拦住了，她说我们店里面今天在搞活动，免费抽奖，而且没有空奖。李四心里一想，反正不花钱，万一中了一个大奖呢。李四就抽了一张，打开一看，是个二等奖，价值799元的礼品。这把李四高兴坏了，店员说李四可真幸运，抽到一个二等奖。李四就问店员什么礼品，李四看了一圈也没有低于799的玉。店员说，你看你这个二等奖相当于800块钱，你买我们店里任何一款玉都可以立减800，平时没有这个价格的。李四想，他的小侄女快要过生日了，给他买一个生日礼物不就刚刚好吗？于是李四就问店员，送孩子生日礼物哪一款比较合适。店员给他推荐了一块玉坠，他一看价格是1680，这样一算等于他还要倒贴880。店员一看他在犹豫，于是又是一顿糖衣炮弹，哄得他最后买了块玉送给他的小侄女。第二天他哥朋友说李四买的这块玉是假的，说他故意买假的哄他和小侄女，根本不值1000多，最多值200。李四听了以后非常的生气，要去找店家理论。他哥把他拦住说，你找人家，人家也不会承认，你还要花钱去做鉴定。黄金有价玉无价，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吃一堑长一智，以后长点心。从那以后李四再也不碰免费的东西了。你有被坑过的经验吗？说到整合资源，滴滴创始人陈维绝对是顶级高手。2012年陈维放弃百万年薪从阿里辞职以后，注册了一个空壳公司，想做平台要上市就要有软件，可是软件后期的维护费用很高，他没那么多的钱。于是他对一个开发软件的小伙说，你帮我开发和维护，我给你一部分钱维持生活，再给你一点股权，将来公司上市了你就可以跟我一起发大财了。小伙子点点头答应了。
软件开发出来之后，创业的本金也马上花完了，可是他不会写商业计划书，也不会路演，于是找到了一个股权专家说，老师，我们这个公司很快就会上市，但是需要你帮我写商业计划书去融资，我给你一点股权，到时候你也可以变成亿万富翁。专家想了想答应了，毕竟没人想一辈子讲课，股权才是后半生的保障。商业计划书写好后找不到投资人，他发现有一个女投资人很喜欢自驾游，于是天天陪着女孩去自驾游，生病了就叫公司所有人去探望。女孩被感动后从高盛加入了滴滴，从此滴滴再也不缺钱了。但是当时打车行业竞争非常激烈，大家都在烧钱补贴抢客户，再有钱也会烧完。于是他找到深圳马，希望能跟他合作。深圳马看了项目后，立即把微信7亿的用户一夜之间倒给了滴滴，从此滴滴每天新增订单500万，成为了打车行业的老大。就这样成为什么都没做，用了4年的时间，通过整合让滴滴估值2000亿。所以说，融钱不如融智慧，融智慧不如融名人，融名人不如融资源。恒大开发商想要造房子，首先要拿下一块土地，这也是盖房的基础。比如买一块土地要花费2亿，但这笔钱不需要恒大出，恒大可以通过银行办理抵押贷款，让银行支付买地的费用。土地买下来了，接下来也不是要盖房，而是打广告四处宣传，吸引大量的人来购房，这就是所谓的期房。房子还没动工，恒大已经收起了购房款。假设恒大收到了4亿的购房款，房子造价是8000万，但是许家印又不开始盖房子。许家印紧接着会找来几家建造公司，告诉他们手底下有一个数千万的地产项目，建造公司肯定能赚钱，但是建筑公司必须垫付资金造房子。尽管没有人喜欢这种延期付款的方式，但建筑行业内卷很厉害，最后恒大还是能不掏一分钱把房子盖起来了。更重要的是，在房子完成前，恒大手里还有4亿，然后恒大就重复在多个城市同时玩类似的套路，手里也越来越多的4亿。这就是资源整合的魅力，大家都相信市值上千亿的恒大不会出问题。最终许家印在2017年成为了中国首富，但是现在被捕了。 Foodpanda 没有餐厅，结果比开餐厅的更赚钱。 Uber 不开出租，结果比所有开出租的都赚得多。他们的共同点就是抢资源做整合，你亏不亏我不知道，反正我稳赚不亏。用30亿撬动2.15万亿，你觉得可能吗？就是用1块钱就能向银行借到700块。马云在被消失前看的就是这个蛇吞象的游戏，那他是怎么做到的呢？2013年马云为了做金融，到重庆就创办了2家小额贷款公司，一家就是花呗，另一家是借呗，注册资本一共30个亿，但这点钱根本玩不了金融。所以神操作来了，你要认真听了。如果说有人在花呗上借了10000块，并且给花呗打了借条，约定一年后连本带息还款11800块，就是18%的利息，花呗就拿着这张10000块的借条转手抵押给了银行，再以5%的利率从银行又借了10000块出来，一年之后还给银行10500，那前前后后花呗就赚了1300块。我们可以试想一下，假如说每个用户借了10000块的花呗，那100000个用户加起来就相当于有了10亿的借条，花呗也挣了100000个1300块。那如果这个事情到这里就没有后续了，那么他们赚的的确就只剩利息钱了。但是这个事还没有完，花呗拿这10亿的借条之后又去抵押给了银行，从银行又借出了10个亿，再用花呗去放贷，就这样无限滚动。这种融资模式就叫 ABS。 最开始花呗和借呗的前身一共投了30个亿，因为 ABS 循环融资没有次数限制，3年多时间内蚂蚁利用 ABS 循环融资40多次左右，形成了3000多亿的规模，也就是说是自己最早注册资金的100倍，近100倍的杠杆。最多的时候用花呗借呗等借出的钱一度高达 2.15 万亿，但他们自己实际掏了多少钱呢？只有360个亿，其他的钱却是低息从银行借来的。也就是说，银行给某宝花呗的年利率是2%到5%，而花呗借的是15%到18%。这种盈利模式里就存在着巨大的漏洞，花呗自己可以高枕无忧地输掉这钱，因为风险已经转嫁给了银行，
大家都能还款还没事，一旦有一天大环境出了问题，大家兜里真没余粮了，你公司破产容易，银行可不敢轻易的说没就没啊，毕竟老百姓的钱都在银行里放着。08年美国的次贷危机也都是这样形成的，那我们该如何运用这技巧呢？举个例子，你花20万开了一家店，每年是不是有30万的利润？你把这家店一年的收益全卖掉，融资到25万，然后你再开一家店，看起来你是不是少赚了5万，但是你是不是可以立即回笼资金，然后你再把这两家的收益全部卖掉，继续再开店，再打包再卖掉，重复几次就可以用30万撬动200万开出10家店，每年就可以有300万的盈利，你学到了吗？但是普通人可千万不要随便用这技巧啊，不然破产可是分分钟的事。感谢加入会员的虾米们，还没加入的马上点击加入频道会员，观看会员专属影片。